主啊，我的天父，我在你面前俯伏，祈求從你而來的賜福、恩典和憐憫臨到我世上的父母。求你在他們年老時不要丟棄他們，求你在他們力竭時不要離開他們。主啊，求你憐憫他們的軟弱，在他們一切的軟弱上扶持他們。求你不要紀念他們從前所犯的一切罪，但求照你的慈愛紀念他們，因着你在耶穌基督裏的美善。願真智慧與他們同在，願你恩典充滿他們，願白髮蒼蒼的他們行在公義的道路上，願他們的靈魂在你眼中永遠寶貴，願恩惠慈愛伴隨他們一生。願他們生命最後的日子成為最美好的時光。當他們在世上生活的年歲加增，求你使他們更能坦然面對死亡，更預備好與當稱頌的主同在，享受榮耀的永遠生命。願你引導他們直至回天家，並在那裏成為他們的倚靠和安慰。當他們身心俱疲、全然無力之時，願你永不辜負他們，願你永為他們心靈的力量，並他們永遠的福分。阿門。